但因为现在老板呢人不在台湾，决定揭穿百万 YouTuber 脏乱的家里，都是经过他同意吗？哎，没有，他们在微波炉里面发现一盒长毛的豆干，长毛的豆干，是啊，是真的耶 ！Oh my god！ 哦，好臭，好臭！嗨，恭喜！在这干嘛？我们帮你准备了一个新的家，这是谁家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特。哎，好挤哦，等一下再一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特。各位，我们现在人在哪边呢？老板家。没错，我们现在在百万 YouTuber 见习王美小吴家。我觉得好像这样讲起来，刚刚很不熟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但因为现在老板呢，人不在台湾。为什么能来这边呢？丁丁呢，把他的钥匙交给了我，可见而知，千万不要相信丁丁，才不是，他有可能会把你家钥匙交给别人的。这次呢，其实有一个企划，我们长期来小吴家，大家都知道小吴就是一个无拘无束的人，自由奔放啦，可能就是会这边跌倒，那边跌倒啊，这边拨一下，那边拨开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呢，决定揭穿百万 YouTuber 脏乱的家里，都是经过他同意吗？没有那卡莉女仆之前也有来过老板家服侍他一整天嘛，才过大概一年的时间，没错，这个家风云变色，现在就带大家参观一下这个百万网红小吴的家里，现在如今变成什么样的惨样？满满的道具，还有一些包裹什么的。就为什么放在这边？请问这一桌是什么？老板平常的工作桌。而且重点是我跟大家说，这边呢目前看起来是比较干净的状态。没错。然后老板呢就在这边剪片，但基本上呢，老板的东西都放在这边，他的桌子基本上呢毫无干净。可言吃的东西呢，要喝的东西基本上也都会在这个桌子处理掉，你可能在这里工作也会在这里吃东西，这里会有包裹也会有写信的东西，这里就是应有尽有。我们今天是先敞开，先看一下到底有哪些东西需要收的，可能帮他稍微的收拾一下。我请清洁队的人，我想要给老板一个礼物，就是还给他一个干净的居住的居所，不要在外面光鲜亮丽的样子，但实际上家里乱得跟猪窝一样。 OK 是不是？接下来呢，这一区呢我们来到了客厅区。首先呢，客厅区可以看在这边，包包的东西都丢这里。请问一下，这有什么好不丢的？请告诉我一下，羽球拍已经断成这样，为什么不丢掉呢？财神爷的农民历，请问财神爷看到这些东西会想要进来吗？客厅非常的乱。接下来我们转过来看另外一边，这边真的很惨。这一区呢，它原本都是一个空地，自从老板买了这个桌子之后呢，上面就开始放满杂物。千万不要以为你们买了柜子就会变得很好收纳，你只会把东西放在上面，而不是放在里面。这些是 Pumpkin 的玩具啊，但是放在里面，请问一下 Pumpkin 会自己把它打开来说，爸爸我要玩具，我会收玩具哦，放进去会收起来吗？不会啊，它放在这边 Pumpkin 要怎么玩？你好像教官哦。普新生日的那个，这照理来讲就是收起来吧，对不对？我们干这行的啦，无可避免就是会有很多这种小垃圾。他是去哪里啊？好像是台南。到底生日之旅还会去过几次台南？搞不好他下次去罗马，那他就要印很多张吗？对不对？那我觉得就也要帮老板规划一下放道具的区域，比如说下次纪普新突然生日的时候想去台南的时候，这个可以拿出来用。对啊，对不对？或是台南画一个叉变台中也可以啊，或是会不会太省？或是云南啊。台南台打叉叉变云南之旅也 OK 嘛？重点不是这个。接下来看一下客厅，已经有稍微整顿过了，所以现在是有可以坐在这边的。基本上我们只能坐这一片，因为从这一条线过去都是衣服，还有这边这一区很恐怖。在韩国买的饼干，也有在好事多买的饼干，下面居然会放一个地毯，地毯下面居然还有电蚊拍，电蚊拍下面呢，甚至还有一个按摩肩膀的器。觉得老板家也蛮应有尽有的耶。所以呢，这个客厅区域啊，我们基本上也是会再给它收拾一下，有一些真的该丢的就要丢掉。OK。百万 YouTuber 小吴的卧室，张。
上次来拍女仆的时候，老板就是这个床单，感觉很少在洗床单，还有被套，这非常非常的重要，因为如果说你枕头套被套没有常洗的话，可能也会影响到过敏，对，或是打喷嚏呀、尘螨，这些都是有可能会影响到的。所以呢，我们这次呢也会帮老板准备一套新的，我们床单把它全部换新，让他好好的睡觉。老板工作太累，都没有好好的睡觉。丁丁带你参观一下。你有没有看过山呢？衣服山吗？哇，有看吗？不是，这是一个蓝骨头啦，你就可以这样子尽情的滑手机，对不对？哇，好方便啊！这蓝骨头很舒服哎。所以如果说你是小资族，你没有钱买蓝骨头的话，我建议你就是把衣服这样放，你就会有一个免费的蓝骨头了。然后呢，再带你看一下这一个到底是什么山呢？你有看出来吗？我看不出了，这是小。它曾经是一个电视。电视在哪？哦，看到脚了，看到脚。电视在这边。我跟你讲，我很多朋友家电视也会上面挂衣服，嗯，因为挂久就有点这样，平的电视变成斜的电视，感觉也可以帮老板用一些衣服压缩或是收纳的东西，嗯，这里面都还是有空间的。你看他衣服那么多，结果上面是空的，但其实这边可以稍微的整理一下，还是可以使用的嘛。我们来看，也是一个有点恐怖的地方，就是老板家的厨房。这些东西其实都还 OK 啦，因为可能有一些瓶瓶罐罐的这种东西，其实应该是收拾起来算是蛮简单的，嗯。但是有一个大重点，看一下，这也太脏了吧！你看这个油垢的部分，它比较大辣辣的，所以你看这边都会有喷一些那种，嗯，这个长久下来，瓷砖可能会就是很黄，然后油腻腻的，不好清理。大部分就是有一些要稍微清洗或是清洁的部分，可能冰箱帮它清一清一些过期的东西。对对对对对，非常满的冰箱。OK， 然后下面的话，哇，还可以啦。但就是东西很多啦，对啦，其实没有到很乱。这菜已经出水了，这是不能吃啦，太干了啦。对，所以就这个的话，可能等一下来帮老板丢掉这样。嗯，我觉得厨房 OK， 小意思好不好？简单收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到了老板的化妆间，我觉得是他这个家里面最干净的一个部分。但是这边的点也是杂物很多，再加上他的公关品很多，所以可能有一些东西就是还要再稍微再收。梳妆桌的话，我觉得算是还 OK， 还可以稍微的整理一下。主要我们这次就是在丢东西。嗯，你在收拾，你一定要先丢，你丢完才有空间再收拾，一定要断舍离。还有一些他可能坏掉的东西、弄不到的东西，先把它整理起来，或者有一些过期的食物，或是用完的保养品的空瓶，也可以把它丢掉。好的，那我们接下来就准备来收拾吧。各位各位，我们已经是第二次来收拾了，好累哦，真的好累哦。然后我们上次来只是稍微简易的打扫，还有很多潜藏的因素还没有达成。没错，你又带了什么干扰？我今天带了一堆给西来清理。其实我觉得工具也非常重要。嗯，上次呢，我觉得老板缺了衣架。哦，很重要。你看那些衣服都掉在地上，为什么不挂起来？因为它的衣架不够。我买了100个衣架，我就不相信100个衣架挂不完。再来，还有一个东西，我觉得也很重要。它是呢，这种是衣物收纳袋，然后它是真空压缩袋。这个它如果很多大衣、毛衣、羽绒衣之后，就可以用这个真空收纳袋把它收起来，这样可以省空间。如果你们有收纳问题的话，欢迎拨打以下这个专线啊。上次呢，不是说老板家的床都没有在换吗？直接帮他准备一套新的飞行模式的凉被，而且呢是我最喜欢的哈利波特。为什么会喜欢哈利波特呢？没有特别原因，因为我喜欢。所以我觉得我喜欢，老板也有点喜欢。然后加上老板家的地毯都很脏很旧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还帮他准备了地毯。好可爱哦！你看，连芳妮都很喜欢，是不是超可爱的？超可爱的，而且好大一个，是霍格华兹的地毯呢。你看芳妮超爱的。那这个地毯呢，也可以直接开放在门口。然后呢，我总共买了10个这个箱子，花了5000块左右再买这个收纳箱。因为那些衣服肯定是要收起来，这次呢就是主要会用这些东西好好的帮老板稍微归纳收纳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收拾这个可怕的房间，真的很吓人。唯一的干净的地方就是只有在这个衣柜这样关起来的时候，旁边这边呢超级无敌的衣服山。
这个夹子把它卡进去，这个盖子一定要转开，因为这个是让它出气孔。然后呢，下一步呢，直接这个家里如果有吸尘器，然后吸。我觉得是可以差不多这样，如果还要再扁的话，可以继续吸啦。然后这个的好处呢，就是它这里有一个挂的，是可以这样挂起来的。来放这边的箱子。好累，我头都晕了。就那边走一边想说，哇，还好我衣服很少。还好你衣服很少，那不用折了。怎么样？好累啊！苦了一天，真的超级累的，而且我觉得我今天还没收完。我们现在进度大概40-50%。真的好难哦，但是我觉得收完一定会非常有成就感。对，是不是觉得把那个山丘折完？折完，我那瞬间觉得 ，Oh my god， 我要去服饰店打工。那我们就等下一次再整理，然后还有之后跟清洁公司一起整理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各位，现在时间呢？早上的9:04，超早。我们这几天已经陆续收蛮多东西了，但我们发现时间还是赶不上变化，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只能用有限的时间帮他收拾。今天呢，已经有请了三位清洁人员跟我们一起来收拾，花费大概是6-7小时左右，主要还是以清洁为主，收拾为辅助。就他们在清洁的同时，我也会一边赶快对加紧脚步，赶快。收拾，听听看这边的桌子。Oh my god， 你超强的，我好久没看到这张桌子了，很感动，对不对？翻开啊，翻开，翻开哈，啊，很乖哦，翻开哦，翻开，它可以擦布，盘子翻开，清洁，翻开，他想要做出一份力，翻开，不翻摇，加油，我们今天一定要成功的。那他感觉我们这边最大的问题是什么？没有，其实你们就是东西排列整齐。那这个算是很严重的案件吗？算，这个算可以吗？对，我觉得是因为你前面也有收了，看过原本的更可怕。等一下帮你清完之后，可能会落差会更大。真的哦，好，麻烦了，谢谢。因为我瘦这几天，我整个人都瘦了。这个厨房有什么很重点的地方吗？有点，有很多。对。喷一点清洁剂，然后再把它刮掉。勤劳一点，就是你煮完就是把它擦掉就好。因为那时候是热热软软，最好擦的时候。哦，但是我觉得它不会擦。它煮完可能就出去了。可能连火都还没关。它的厕所会乱吗？其实还好。那清洁度呢？其实算 OK， 就是不太难。哦，其实没有太脏的，主要是有些灰尘你们可能清不到的地方，就是会比较脏。嗯。那平常你们有在使用，就比较还好。Oh my god， 这一堆！我跟你讲，这算少，因为我们已经来来回回不知道几趟了，还要再把这些垃圾拿去楼下丢。因为呢，最重要就是要先丢东西，没错，太多没有必要的小东西跟垃圾没有收到了，所以我们就来来回回这样子稍微把它资源回收，然后分类一下。我们可以另外一种，问题跟我们 OK， 还有东西吃，走吧，我们去丢吧。Oh my god， 这灰尘很多哎，是厚厚一层。对，所以我有一些东西掉在后面的，我会帮它捡起来，就是放在。他们跟我说，他们在微波炉里面发现一盒长毛的豆干。长毛的豆干。Oh my god！ 你知道在这里多久没有用？丢掉。是啊，真的耶！敢你要拍吗？哎，好臭哦 ！Oh my god！ 哦，好臭，好臭！我要把它拿去丢掉，现在拿去丢掉。好，太重了啦！恶心了吧 ！Oh my god， 这是沙发的背后吗？太恐怖了吧！大家比较不会拆去做清洁，主要都是毛发，对不对？对，都是你的吗？藏品。都是你的吗？你们大家知道，光是小屋这一排的衣服吊起来的而已哦，还不是全部哦。这边的衣服你们猜有几件？我刚刚猜40左右。我刚刚有认真一件一件算，133件。这一排掉了133件。辛苦你了。这里真的掉133件，真的是辛苦这个铁架了。而且我是数上面的衣架，因为上面衣架没有一个是空的。Oh my god！ 你看它密密麻麻的。请问丁丁，你整个家的衣服加起来133件？全部衣服可能也没有153件。你可能加起来有50件，对，差不多，可能差不多，而且是长袖加短袖。对，我是冬天加夏天。它这边是只有光衬衫而已。Oh my god！ 而且还没有加上。Oh my god！
这下面的，这下面的，这下面的，每个满到不行哦。旁边那一架，平均一个都还有超过十件的衣服。没错，现在可能有1000件衣服。哎，你要不要开服饰店？我觉得现在算少，可以开那个二手拍了吧。现在的时间呢，刚好是3点，我们从9点到3点，然后我们现在呢，终于整理干净了，好感动。那我们现在来顺便 check 一下，到底最后收的结果是怎么样？这个超干净，在发亮哎，这真的在发亮啊，不敢相信哎。然后这个盖子我顺便帮你洗。天哪，连盖子都在反光哎，好厉害哦！全部清洁。嗯，好亮哦，我以前都不敢摸哎，因为太脏了，会有黑黑的。没错，现在是敢这样子。而且这里也摆得很整齐。它的镜子是亮的，婷婷你看。Oh my god！ 真的不敢摸哎，之前都会有那个水痕，对不对？水渍，或是那种喷，就是有一颗一颗这样。然后这个里面都有帮你擦。哇塞！因为里面比较容易藏。哎，马桶很干净哎。之前都是尿垢，清洁完了，最后一步骤就是帮老板换床单。这位小姐，请问一下。床单真的很重要，你看一下老板睡到流口水的痕迹都在这边，有没有看到？借用了很久，斑驳，然后再加上这个材质，我觉得这种很容易会有灰尘尘螨，而且加上你看，它其实都会粘一些毛发，要帮老板准备一套好一点的嘛。我们这次呢，帮老板准备了飞航模式跟哈利波特推出的联名床包组，它连枕头套都有哎，就是整个床包组嘛，就是全部对整个床包组什么。什么都有，你看，非常的华丽，而且我觉得是有那种低调的感觉。我觉得老板睡起来一定会觉得非常的舒服。那我们就话不多说，赶快帮老板换床单喽。而且你们知道吗？这一组床包啊，是网络寝具品牌飞航模式跟哈利波特推出的联名哦。今年刚好是华纳100周年，真的非常值得收藏。而且大家都知道，我之前去拍哈利波特的影片嘛，我就是一个哈利波特忠实铁粉啊，所以当然要上供给老板，因为其实我自己家里有一套。重点是你们摸它的质感真的是超级舒服，是顶级100%60支天丝，而且呢非常的实用，因为它是两用背床包组，它的内里有铺棉，所以夏天的时候啊可以直接使用。那冬天如果你只要怕冷的话，你可以再给它塞一条被子进去。而且啊，像是你们大家，你知道换被套的时候都有一个困扰，裸被你这样睡一睡，有一些床包可能就算你旁边中间有把它绑起来，可是呢你睡醒哦。get 规矩，整个就是集中在某一边，然后呢起来就变一坨，然后怎么摊都摊不开，非常的麻烦。所以啊，这种两用被的优点就是你不用换被套，也不会整个纠结在一起，一整件这样盖起来非常舒服，让你一觉到天亮。而且我觉得最好的就是它可以直接丢去水洗，很方便。超方便，因为有一些人就会很担心说怎么办，我的被套要怎么洗？这个如果里面是有铺棉的，要怎么洗？是不是要送洗？很麻烦，很贵。我跟你讲，不用担心。洗涤方式你就可以稍微看一下附赠的说明书，像这种。天丝材质的可能需要比较呵护一点，但是自己清洗就是完全 OK 的哦。打扫已经来到了大概快一周的时间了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成果。而且等一下老板要回来，就是他要下烂吧，他会觉得你把他东西都丢掉会生气。哎，不知道哎，有一些你知道囤物狂，他是不喜欢太干净的房子，他就习惯住在肮脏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片桌子。天哪，我已经大概一年没看到这个桌面了。是不知道这个桌子原本是白色的，因为原本都是覆盖了所有的东西，整个非常的咕噜咕噜的感觉。老板之前有在淘宝上买一些收纳东西，但他买完就忘记了，所以我们就有帮他规划这种
比如说他的这种文具类啊，在他想要找东西的时候就可以一目了然。不敢相信，样品屋真的很像样品屋，甚至连那时候新家都没有现在这样干净。然后还有这一块地毯，就是他遗失的地毯，之前也是 Pumpkin 就是尿尿，然后但是老板要买了新的之后就一直给他忘记铺上去，现在终于重见天日了，有个家的样子。对，然后他的沙发原本这一半是不能坐人，这边全部的衣服，现在呢他可以自由的躺在这边。哇，是不是是不是很开心？帮你终于想到家里没有那么多障碍物了。老板的桌子呢，这次也是好好的清洁，然后帮老板换上了这个哈利波特卫生纸套，因为这样就不会说啊这边一包那边一包。那我们现在就等待老板回来吧。哎哎哎，进哦，累死了，你看东西很重。来来来，我们帮你准备了一个新的家。这是谁家？看不出来对不对？是不是很久没有这种干净的感觉？我是很丑，没看到。那对你很丑。哎，你们很贱哎！为了你，我花了真的是上万以上。你说你花钱哦？我觉得我花了应该有20000块在帮他整理他的这个家里。哎，真的差很多哎，超级多。而且你先看这个门口这边。这边的东西，这边东西呢？可以这样推耶！你知道我出去的时候我就这样子。你家是有什么障碍？看一下这个桌子，最令人动容的就是这个桌子很厉害。哎，差很多哎，你有用心哎。我的衣服去哪里了？等一下我的衣服嘞！啊，爸爸，等等啊！我的衣服呢？你干嘛乱碰我东西啊？我跟丁丁收了一个礼拜，丁丁有帮忙吗？丁丁都在那边折衣服大师，对，尽心尽力耶。都跟你说，你知道我会找不到我的衣服哎。不会，我是乱中有序。我那个在 room tour， 我在 room tour 你的家。你要跟我介绍一下，再重新认识。他算是一坨，不是我来找那一坨金字塔顶端，可能是我的运动衣服。我第二次留在裤上，我大概知道，但是我还跟我好好讲，他找不到衣服嘛。他整理话还那么多，带一个贵宾来参观一下我们这个主卧室的部分 ，OK？ 卧室也有，当然，卧室。哇。平常我都不太拍卧室，是因为我家真的很乱，连床单都换是怎样？你的床单你自己说，上次什么时候洗的？因为你知道你三个枕头套上面全部都是口水哦，真的、哦，那是我们有拍出来，那个是真的有证据。我没有拍出来，他睡觉都在流口水，这都是有凭有据的。然后我们这次呢，帮老板准备了这个飞行模式，我最爱的哈利波特。不要问为什么哈利波特，因为我喜欢。哦，对，他喜欢哈利波特，我就要把这里打造成霍格华兹的感觉，蛮好看的啊，会美哦，北美还有他的刺绣，这边还有帮老板准备一个凉被，因为如果夏天不想盖被子的话，嗯、你就可以这样盖这一个。哦，就裸体，然后就盖凉被就好。没错，然后重点是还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这个，不敢想象，对不对？衣服呢？这个电视已经我搬进来到现在，从来没有这么完整过。那时候来他家的时候，他说，因为他很害怕，就是床前面就有一个电视的感觉，所以那时候就先用一块衣服把它遮住。结果呢，这个衣服就从一件变成两件，变成四件，变成八件，变成16件。后来呢，根本看不到这个电视存在。它真的超好用的，我跟你说，其实电视非常好装，那它就是这样挂，这样挂，这样挂。好，不要学习。你真的一定要躺一下，因为呢，床是你最重要的伙伴。客人，我跟你介绍一下，怎么又卡力啊？我们这个材质呢是顶级100%60支天丝床包组合，而且我跟你讲，这个是双面的印花，后面也有很可爱，而且呢非常的素雅，非常适合像你这样高贵的贵宾。谢谢你。OK， 来，那个帽子拿下来。很丑啦，整套超可爱。还有两款不同图案呢，你看它这个很 Q， 这蓝色跟你超。我跟你讲，我喜欢这种蓝色。我这里面已经帮你换你的棉被了，但是你把它拆开来，其实它本身就是被子的，对，就是被子。哦，这只是因为怕说你可能觉得冷气太凉，你想要再盖厚一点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给老板的一个小礼物。哎，我最喜欢，超赞的，我最喜欢这个。你看分类帽超可爱，哎，真的，超好看的。而且老板，被困起呀，真的。我跟你讲，在你旁边可以放一个睡眠小屋，像是那种香氛类啊，或是精油，然后这个盘子可以放一些你的眼镜啊，就这样子。好的，哦，你好用心，对不对？就可以这样放在这里。然后这边呢，还有帮老板准备这个顶级100%60支莱塞尔天丝材质的这个眼罩。天哪，眼罩超重，你就可以这样好好的睡觉。它这个材质啊，是那种透气的感觉，就是它虽然厚，让你很舒服，可是不会闷热。对，那你睡一下。好，这哎，那你们先出去啊，不好意思哦，帮他关个灯。离开自己离开、欸，但你不觉得帮你整理完整个空间，但你不觉得心情比较好吗？我也想讲，就是我们家灰尘真的少很多。我刚才一进来觉得说整个不一样了，不会比较过敏或打喷嚏。这画面很荒谬。帮他起来了，起来了，下一个地方 OK， 下一个地方 OK。最令人震惊的是什么？你的衣服
哇，远方拍，远方拍。竟然有序呢，很整齐耶！我家衣服真的超多，多到就会乱到哭。我跟你讲，已经多到还是有一些没有办法塞得进去。嗯，所以我先帮你再收起来一下。你有细数过你这一排衣服？你觉得你有几件衣服在上面？十件吧。你觉得几件？不止哦，我觉得30-40哦。131件。怎么可能啦？是衬衫，而且是夏天的衬衫。你有131件，我帮你买了大概200个衣架，还是用完。少说这一柜，我觉得500件衣服。我也觉得我500件衣服。T 恤可能就有100-200件了。他的牛仔裤超级无敌爆多，所以我直接帮他整理出来牛仔裤专区。好贴心哦，因为老板爱穿韩货衣，所以这边有各种他在韩国买的衣服。哇，这箱可以拿去卖，这用心哎。他落泪了吧？我睡觉。哎，那个是我从来没用过的东西，那时候我买了。我跟你一起的，对，我买了一个多月都没用。这看起来超好用的哎，我组装组了半个小时，超难。这可以这样打开。旁边可以挂东西，天哪！有一些衣物可以挂在上面，然后这样挂。你要去洗衣服，你就可以拿这一袋，直接这样拿去洗。哇，好赞哦！哎，我真的是我在认真帮你规划哎。就是啊，你是也整理的？哎，胖姐怎么在里面尿尿啊？胖姐哦。迫不及待了，因为他觉得这个浴室太干净，帮他冲一冲吧。原本老板那些老痰的部分啊 ，Oh my god， 那些黄黄的地方，你听这声吗？咕噜咕噜，还有镜子啊，镜子后我的牙垢啊，对，这边也很荒谬，这边原本都是他乱喷的东西，或者洗脸要泼太多。对，化妆间其实我跟你讲，我们也评估过，化妆间其实是攻击力最低的一个房间，因为就除了老板在这边化妆之外，没有太多时间花在这边。对，一天大概就半个小时在这里吧。对，破坏力比较不足。看一下，哇，现在魔术大空间耶！哇，帮你踩的是什么？地毯。对，希望胖姐不要在这里尿尿哦。哇，好乖呀！哎，那是哈利波特哦。对啊，哈利波特的，超可爱的。这边呢，原本摆了很多老板就是拆一拆的包裹，然后现在呢，全部把它清空了。天哪，就可以睡人了，太棒了。而且重点是，你知道怎么样吗？我们来的时候发现，这边还有几个是老板在韩国买的战利品，他那天拍完限动就直接丢在这边，他被你们拿走了。没有，我们把它收起来了。这边好像没有，这边还好，就收纳着，帮我用干净这样子。对，先拿这边 Funky 的专属位置。好开心啊！这边看我化妆好不好 ？Harry Potter， 哦，变大只 Potter。打扫他的家，我觉得我寿命减了20年，哪那么夸张啊？真的是由衷的非常敬佩那些清扫人员。我其实一直都想要整理我家，一直都有想。你帮我跨出第一步，我觉得非常棒。就是呢，我蛮满意的有三个点啊。第一个就是收纳的部分，因为他都跟我讲在哪里的话，我觉得还不错，收纳干净整洁，很赞。另外一个呢，我觉得空气品质也变好了，因为原本我们家很多胖 u 的毛发。第三个我想一下，睡眠啦，就真的谢谢你的床包。睡眠品质不能说，毕竟你知道吗？干爹嘛，是真的好用的干爹，厉害的干爹。对，这个真的很舒服哎！哎，你不会拿走吧？你留给我。不会，我自己新订了一份。因为我本身是东西会用蛮久的人，我像床包那种东西不太会换。而且它是好看的，它没有给你乱换。万一你给我配一个什么大彩色，我真的不行。或是阿嬷的花米，因为我喜欢那种低调颜色，然后这个好看，不会跟我请款吧？不会最后说，哎，这样是20000。其实我这次花的花费，我跟大家总结一下，清洁6-7个小时，总共是12000多吧？一万两，三个人啊。但要收纳的东西，我就只有单纯买柜子，花了5000块吧，衣架，然后还有一些收纳的小物之类的，就是零零扣扣。2万多啦，到时候拍拍寄给老板 ，OK。怎么办？我们要接受吗？不要啊！我先住了几天，看一下感觉，适应一下。那你给几分？我给100分啊！哎，都变好了，100分啊！真的假的？舒服哎！所以呢，这次的改造计划大成功！如果你们对于这个100万 YouTube 的家有什么建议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或是你觉得卡特要不要来我们家看看？欢迎，好不好？我好想要看看会不会有那种真的是堆积如。